首相这个属于修长的掌形啊，手掌当中的这个小指啊比较长，超过了无名指的最上面这个指节啊，说明呢身体素质比较好，意志力坚定啊，有自己独立的思考，在事业上也是能够小有成就啊。小指呢也代表子女运势，子女的运势比较佳，晚年能够得到子女的帮衬啊。手掌当中呢还有一个这个智慧线啊，属于这种感情线和智慧线分叉型的甲段长啊，不光是智商高，分析能力强，而且呢还多才多艺啊，适应能力非常的强，不管是对什么都有浓厚的兴趣啊。感情线下方呢还有一条反抗线啊，为人有一些叛逆，不安于现状啊，经常擅自做一些决定，结合事业线在智慧线处断裂啊，在工作当中啊不愿听取别人的意见，固执己见啊，导致事业遭受一些波折，容易失败，难以稳定啊，多听取别人的意见会对你自己的事业有所帮助。